啊，这版我来大墙，好久没玩大墙了，其实大墙挺好玩的，是吧？可玩性高，娱乐性高，动不动调戏队友啊，坏了。看哪个队友不爽就把他送回家。哎呀，我估计大乔应该可能也会再出一个漂亮的皮肤。哎呀，等着大乔出漂亮的皮肤再买皮肤吧。其实大乔挺好看的，就是技能太那个，用不好就要被队友喷的不要不要的，用的好还勉强过去的。老表演。玩招金感觉还是精灵公主好看一点啊，耐看。走起来。还可他。你拿就你拿呗，再啰嗦抢了你的野。啊，我来喽，怕不怕？我问你怕不怕？哎，什么鬼？我把你抢了，搞死了，我还帮你打。哎呀，小牛来顶我！这你个牛，牛脾气啊，见到美女就想顶啊，也是醉了啊！快点拉炮死出去，在那里拉炮啊，拉炮死，然后就可以在那里看一大堆啊陷阱，整一个视野，拉炮视野，冲进去。谁不服就打谁！哇，你还顶我！哎呦，老牛有本事！哎，我又来了！大乔就是这么烂，砸我，最后一下突然没了。老牛，你顶我呀、啊！我让你顶，你能顶得住我？搞事情！哎呦，怎么没兵了？这么快？我去，我的小血区这么多！你要回家吗？送你回，真太远了，真太远了。啊，估计赵云又回来了，顶你个肺，拖死了，就问你怕不怕？这样他娘的也能被老牛给抢了，你们怎么不早点过来啊？为了一个蓝，我都可以直接扔个大招过去，把队友呼过去。这个就是这么烂，烂怎么地？呼呼，咬我！你能打到我算你厉害。
小牛又来了，哎呦我的天，顶到我了，我又来了，我又来了，哎呦我的天，被冻了，回来。这就这么嚣张，这怎么地？哎我的天！啊，没把我带回去啊，没把我带回去啊，这叫尴尬了。这不能那么烂。哎，神明打我呀，打我呀！带个圈圈回来。不能再这么烂了，是死光了。估计他们就是被打狼吧，应该被赵云打掉。哎呀，还有谁丢我？我小王，你想动我吗？哎呦呢！我的天！我差点死了，我靠！你这虞姬够狠啊，心狠手辣。不管队友的死活了，砸出去就是。哎呦，这个中了准了！悠着点。小一下，朱娜，你也会回来干嘛？我的这么玩有点过意不去啊。214情人节，打出了一个情人节，老牛来顶我。哎呦我的天，我操，我还不回去啊，顶你个屁！哇！靠！敢居然敢顶我！
起来。老牛，小赵，你要干嘛？你要造反吗？啊，我的天啊，被动了！瞬间崩盘戏，哥那么暴力冲进去了，坐车啦！我的个擦擦，被我震中了！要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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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！靠靠靠靠，这个真机啊，你真是不知道这个虞姬啊，真是跟我过不去啊。啊，虞姬还没死一次啊，这么霸气。啊，对面有两个没死一次，王昭君也没死一次。再玩一把，终于还是能有生命。感觉这一把打不动了，这么好，好能砍啊！怎么装？看我这怎么都是漏装？哎，我吃进的地方有什么？我怎么是这套装？可我不做漏。开始喷了，又开始喷了。赶回来，哎呀，你们没回来呀，就我一个人坐飞机回来了。嚣张吗？
动我，动我，你们能动得了我吗？想抓我。我又回来干嘛？我又回来干嘛？回不来的队友，我来了，救不了他，没办法。大波 Q， 我来跟你单打。这地上有点困。赵云就差一点点被我撸死了，我操！主要我的普攻太弱，这么快就认输，太没意思了你。哎，这样认输啊？啊，打得不咋地，你们还认输了？姜子牙这么溜啊！你给我点赞，我也给你点赞。看我上传了180%，高不高？哪里都有我的身影。